沉浸式参观博物馆，你体验过吗？在这里，你可以和霸王龙化石玩小狗捡骨头，和山顶洞人、匈奴王玩跑酷，一秒加入南北战争的混战，还能无国界穿越非洲草原和热带雨林。不要等待，想来的小伙伴只需要携带24小时阴性核酸码，即刻入馆。传奇保安老瑞带你体验。要知道，在来到博物馆打工之前，老瑞还是一个一事无成的废柴，前半辈子一直想着整点小发明挣大钱，奈何脑力有限，钱没挣到，老婆孩子还跑了。为了争口气，他拜托中介老太介绍工作。好家伙，一个不靠谱，咱就变成了博物馆的夜间保安。第一天刚上任，老班长带着他在博物馆里简单的参观了一下，然后交接好工作，把钥匙交给了老瑞，提醒他要多打开电灯，又给了他一份工作手册，告诉老瑞要按手册里的步骤做，绝不能让任何东西进来或者走出博物馆。老瑞根本没在意他们说的，自己一个人感觉太无聊了，拿起电话就开始控场。不一会儿功夫就给自己整睡着了，醒来之后发现大厅的霸王龙不见了，上前倒腾了两下啥也没摸着，突然听到走廊里有流水的声音，老瑞打开手电筒一看，我去，霸王龙在那儿养水獭，这可把老瑞吓蒙圈了，丢下手电撒腿就跑，老瑞逃，霸王龙追，老瑞插翅难逃，躲进工作台给老班长打电话请求帮助。这时候呢，老班长正蹦迪撩妹，让老瑞好好看看工作手册，那可是保命的家伙事，第一条是扔骨头，这玩意儿上哪找啊，完了 BBQ 了。突然间眼前掉下一根大棒骨，老瑞一丢，霸王龙飞奔去捡，一来一回好不快活，老瑞心想就这，刚想放松，和墙上的石头人掰头一段，一转头匈奴王拖家带口追了过来，好在电梯质量杠杠的，不然老瑞怕是在劫难逃。刚下到负一层，好不容易找到一个文明人知心姐姐，想要交谈几句，突然脚下一滑，直直的倒在了稻草堆上，一个白色蒙面人暗示他不要避免，砰的一声枪响，老瑞匍匐前进，只想赶快逃离这硝烟弥漫的战场。为了活命，他赶紧查阅了工作手册，第二条上赫然写着，关好狮子，他们已经饿了9981天。为了关好狮龙，老瑞先是和非洲象鸵鸟斑马进行了友好的交流，接着趁他们不注意，一溜烟穿进了雨林，再和黄金蟒对视一眼后，用尽吃奶的劲，死死拉住了狮龙的大门，侥幸逃离了狮子的血盆大口。刚想拿出钥匙锁门，钥匙就只剩了个环。老瑞连忙查看工作手册，注意你的腰带，猴子对钥匙情有独钟。看完一抬头，猴子手拿钥匙，还对他卖了个萌卡了一内。老瑞耐着性子给猴子讲了个小故事，我的小乖乖快把钥匙给爸爸，这个猴子八成是成了精，竟然听懂了，一口咬住了老瑞的大高鼻子。不仅如此，还秋千一荡拽走了老瑞闯关的工作手册，下一秒就一把撕掉了手册，大概这就是当爸爸的下场吧。老瑞两眼一黑，差点没有晕死过去，没有手册，接下来的他能安然度过这个奇妙的夜晚吗？注意看，这个男人正被一群小人用绳缠住双脚，不留神倒下后，被一帮牛仔蜂拥而上捆住身体，绑在铁轨上，准备用火车处以极刑。你没有看错，这就是刚刚失去工作手册的老瑞。就在这千钧一发的时刻，棕马王子罗斯福出现了，他拉起老瑞，策马奔腾而去。好奇老瑞为了更好的生存，向罗斯福打听博物馆为啥一到晚上这么热闹。罗斯福没有直接告诉他，而是带他来到木乃伊法老王的王冠面前，并指着一块黄金板板说道，这就是一切混乱的根源。原来自从黄金板板在1952年被科学家发现送到了博物馆，在此之后博物馆的一切都活了过来，就这样一直持续了54年。罗斯福作为干大事的人，郑重提醒了老瑞，作为一名夜间保安，你有责任保护大家的安全，因为每当太阳升起，但凡有人去到博物馆外，那么就会化作尘埃。这个夜晚在罗斯福的帮助下，老瑞总算是有惊无险的度过了。第二天一早，老瑞找到老班长准备辞职，毕竟这不是一份常人能胜任的工作。然而刚潇洒转身，就遇上了儿子和儿子后爸，爸爸已再次上头，为了向儿子证明自己，他选择回去继续打工。夜幕再次降临，博物馆内一片喧哗，老瑞也是有备而来，毕竟咱们以前也是搞发明的，这点小事还能难倒咱？他拆下恐龙大棒骨，绑到遥控汽车上，自动遛狗程序启动，省心又省力。来到原始野人区，掏出一个 Z 牌打火机一扔，不错，野人们够玩一天了。来到石头人面前，嘴巴寂寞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咱们就吃溜溜没？又来到小人区，好办，拎出两个互相嫌弃的头头，小小贿赂一番。这种高级的社交手段咱还不懂吗？最难搞的还是那只也想做爹地的猴子。没关系，喜欢钥匙，咱给你彩虹钥匙串，值得拥有。就在这时，博物馆大堂突然开始了一场草原迁徙。老瑞一摸腰带，一抬头，猴子爹地又在冲他卖萌。此刻，原本平静的博物馆再一次混乱起来，满地的小人打架，野人头上着火，
猴子爹还打开了窗户，好死不死，一名野人悄摸从窗户跑了出去。老瑞一谋了，又要撂挑子不干了。就在他拎包往外走时，却眼睁睁地看到了那名逃跑的野人在清晨阳光的照射下变成了灰尘。老瑞难受了，内心开始不安。一大早，老干部带着两名手下来慰问老瑞，揽着他往外走，说去喝一杯。唯独黑老头说要留在休息室，给自己来一个退休缅怀仪式。可想不到的是，这黑老头子坏得很，竟然偷偷在休息室拓印了钥匙。一具满身灰尘的木乃伊正从木管里缓缓坐起，他慢慢直起身，想要摘掉头套。老瑞看到这一幕，眼珠子都吓得快要掉出来了。然而头套摘下后露出的，竟然不是骷髅头，是一张有点酷似火星哥还有点小帅的面容，简直不可思议。法老换上自己的华服，好家伙，还真是人靠衣装马靠鞍，这小子可真帅。老瑞为什么找来法老呢？一切都要从坏黑老头子在休息室偷印了钥匙说起。原来老班长三人早有预谋，在博物馆工作的这几年，他们发现了另外一个秘密，有了黄金版本后，不仅那些标本活了过来，他们仨也会重获新生。为了能一直年轻一直撩妹，他们计划偷走黄金版本。面对他们，老瑞竟然毫无还手之力，最后被关进了法老神殿。黄金版本的主人正是法老，是他执政国家的法器，可现如今黄金版本却落入了贼人手中。突然，老瑞想到了一个绝妙的点子，他召集博物馆内所有人，告诉大家如果没了黄金版本，就再也无法重获自由。现在他们有共同的敌人，在老瑞的指挥下，大家齐心协力，很快就抓住了黑老头和矮老头。然而老班长却不见了。就在这时，老班长驾着马车冲了出来，老瑞立刻骑上罗斯福的马追了上去。两人在大雪中你追我赶，老班长狂妄地说，运钞马车只有在特定的口令下才会停下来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老瑞之前竟然也做过功课，当他念出口令后，马车瞬间停住，老班长也被摔了出去。黄金版本终于回归了。这天太阳照常升起，办公室主任看着电视里占领各大新闻头条的报道，气得要开除老瑞。可是当他们走出办公室，却发现原本冷清无比的大厅里竟然涌进了大量的游客，那些新闻就是最好的带货手段。就这样，老瑞又端稳了夜间保安这个铁饭碗。影片到此结束，虽然这已经是很多年前的老片，但还是不得不为导演的想象力点赞。伯乐的博物馆很危险，但也童趣满满。小编觉得疫情宅家的时刻，不妨拉上家人一起重返童年。好啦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这部电影叫做《博物馆奇妙夜》，欢迎关注科幻战舰，我们下期再见。